等下打给你。我没事了，你走吧。唐晶嘱咐我，要等他到了以后再离开。他应该马上就到了，我们都再忍耐一下。我忍耐不了了，麻烦你不要把我的家当成你的办公室。你事业有成，你成功有为，这事儿我们都知道，都听到了。麻烦你不要再讲了。哎，你这话怎么说的？我是……好吧，我没必要跟这样一个楚楚可怜、前途渺茫、没有任何生存能力的温室花朵讲一声道理。你愿意说什么就说什么吧。Uncle Lim， 要叫要叫，小时候就这样叫，改不掉了。但是 ，uncle 归 uncle， 工作归工作。我对 Felicia 和你的标准是一样的。Uncle Lim， 不是，电视，韩剧。我家阿姨在看韩剧。等一下打给你。我已经出去打电话了，你还哭这么大声？是我这样还是影响你思考人生了吗？你说谁钱能多吗？人没有生存能力啊！你为这个哭？你凭什么说我没有生存能力？我给人家做老婆，我养孩子。我那么不容易，这叫没有生存能力？你换过来试试。我也跟唐琴一样，我大学毕业，我毕了业以后也工作了半年，也是外企。是陈俊生把我娶回家，他叫我不要工作的，他许诺我一个完美幸福的人生。他说他要养我的。这个家就是我的工作，是他回应没有错。你先不要哭，你先不要哭好不好？来，你干嘛要为老公、为孩子、为这个家过一辈子呢？我爱他们。你这不叫爱，你这叫取悦。你懂个屁！你根本就没有真正的爱过别人，你在这脑子里跟计算机，你想着怎么有进有出，收支平衡，你才心态不健全呢！你根本不懂得不求回报的付出是什么。你懂，你理解，你这叫不求回报。如果你不求回报的话，你就应该任由陈俊生去离婚，去找林琳，你就应该默默地祝福他们有情人终成眷属。否则你就是在考虑投入和产出。你希望陈俊生能养你一辈子，你希望他能够对你忠诚，对你体贴，你希望他能够给你富足的生活，用他挣来的钱给你养老。说起来，你这是要求大回报。唐小姐，你可算来了，两个人吵起来了。我还有事先走了。我不去了，我一不年轻，二没本事，没人要我的。生活用品、美容化妆品，你要再有本事，那就没人比你有本事了。你熟悉产品，肯定比那些阿姨卖的好，提成高呢。可是天都快黑了，要不明天再来行不行？
你真不知道我这几天被拒绝这么多回的感受，我真的不想再多一次了。我研究生毕业找工作那会儿，比你现在碰的壁可多了去了，小姐。那我37了，我不是20多岁啊。那算了，皇帝不急太监急，嘴里说想要这个想要那个，一点苦都吃不了。走吧，回去。我不管了，又不是我儿子。妈妈，我们什么时候才能回去住啊？怎么了？我们不会一直住在唐静阿姨家吧？当然不会了。妈妈问你啊，你是愿意跟妈妈住在一起，还是愿意跟爸爸还有爷爷奶奶住在一起？当然是妈妈啦。妈妈，不过以后我们会住在哪里呢？会很穷吗？不会，你妈妈正在找工作呢。哎，妈妈问你啊，你觉得妈妈去当一个营业员怎么样？那太好了，那是不是我在那里买东西就不要钱啦？财迷心窍。我们这个地方呢，一共就4个人轮班，我是店长啊。你说说以前你做什么的？为什么会到我这个地方来？我以前什么也没做过，就是现在想出来找点事情做。妹妹啊，你是不是跟老公吵架了？不要紧的，跟老公吵架赌气，过2天就好了。回去吧。你别看我们这个地方健康时尚，其实不是你想象的那个样子啊。每天上货下货真的很辛苦的，你做不来的啊。回去吧啊。我不是吵架，是离婚了。我必须找到一份工作，才能争取到我儿子的抚养权。我虽然什么事都不会做，但是我可以好好学的。我已经去了很多地方，他们都不要我。你至少给我几天，让我试一下好吗？谢谢你。好了，哟，行了，妹妹啊，不行哭的啊，不要这个样子，好吧？你就来几天试试啊，做得好再转正，好吧？我跟你说，店里做工作不能哭的，要笑啊！皮夹子掉了要笑，客人骂你，你更要笑，记住了。总之，任何时候你要笑啊！来，笑着给我看看。笑，哎呦，这笑的比哭还难看。行了，明天来上班了啊。虽然只是一个小小的化妆品促销员，虽然每个月只有3000多块钱的工资啊，但是对我来说意义非凡的。你想呀，我都以为我什么事都做不了的，现在好了，徐冠先为了平了，我还努力了呢。就是。老周，再给来壶酒。你呢，应该想想几天前吃了好几片安眠药，要是真的睡过去了，就没有今天了。虽然这在我看来，并不能算是一个开始。1个月之后吧，等你拿到了工资被留下来了，那才是真正的开始。来，万事开头难。1个月以后，咱们再接着庆祝。1个月以后，我拿了工资请你们吃饭。好啊。我今天要早点回去啊，平儿等着我睡觉呢。还有，我要早点睡觉，明天第1个去上班。走啦，我送你。不用送了，我走了。再见，老周。
我真算是松了口气了，感觉已经很久没有见到一个有生气的罗子君了。不要高兴得太早。什么意思？一个人已经10年不工作了，现在突然要出去打工，社会角色的转变要是那么容易适应的话，就不会有那么多愤世嫉俗、悲观厌世的人。我觉得子君已经做好了成为一个工薪阶层、一个普通妈妈的准备。那是他自己以为的做好了，不信你等着瞧吧。不出3天，他就会被各种奇怪的、他意识不到的问题所击败。你以为这个化妆品推销的工作这么容易啊？就是把他自己跟别人都打扮得漂漂亮亮，就像他在韩剧里面看到的那样。他是要去卸货，要理货，要做保洁工作，还要应付各种不讲道理的客户和同事的。我给他打个电话提醒一下他。喂，子君，我想跟你说，我知道了，这么小点地方还没我们家大呢，怎么会应付不过来呢？经验都是要慢慢积累的，我一上来对人家态度好一点嘛就是了呀。不会的，没吃过猪肉还没见过猪跑，有什么高精尖的产业？哎，我跟你说呀，我正在给平儿写，给老师的话，你说我应该写些什么好啊？那你就实话实说了，就说最近家里发生了一点事情，难免会影响到孩子的情绪。我们当家长的会尽快的调整，会尽量给孩子一个安全稳定的家庭环境。好，我知道了。我跟平儿说了，妈妈要去工作，她说她支持我的。她还说以前她的朋友问她你妈妈是做什么的，她都答不上来。我不跟你讲了，我去写东西了，拜拜。好，那先这样，挂了，拜拜。有什么需要帮您的吗？我要个粉底和眼影。给您推荐一下吧。我以前也是你们推荐的，买回去不好用，我要试试。行，来，我帮您试用一下，请坐。先给您压点粉底，眼镜呢？眼影呢？眼影上来看看。好看吧？也行。帮我买个单，再给你打一点腮红，这是我们最新款的腮红，你笑一下。好，你看一下，我觉得挺好看的，特别自然。这款妆容啊，很适合上班的时候。你看这些产品都要，还是你选1、2样带回去？都不要。都不要？不觉得好看啊？好看吗？真好看吗？好看。好吧，你要是不喜欢，那我帮您卸了吧。不用了，就这样吧。不，还是要卸一下。既然您不喜欢，那就卸吧。你干嘛？你有病啊！我说了不卸了，关你什么事儿啊？什么叫有病啊？你怎么说话的？你什么态度啊？你知不知道顾客是上帝呀？好，有病的！别吵了，这位女士经常到我们这儿来试妆的。什么叫经常来试用化妆品？你怎么说话的？你这是试用装吗？试用装摆在这里是不是让人试的？我不买了，我现在不买了又。我现在不买了很正常，对不对？对，你有道理。是的。咱们走吧啊，去。我不买很正常。他新来的。算了，这种人就来送化妆品的，经常来，那也不能说什么，不理他就是了啊。没素质。就是。经理啊，我跟你说，我真的一直都在给客人道歉的。是，那要万一他投诉起来，真的不关我的事哦。我就是跟你先打电话汇报一下，好吧？打个招呼。不好意思啊，再见，经理。小罗啊，不好意思啊，我儿子在上大学，这个工作呢，离家近，我是做惯了的。
没关系，本来就是我不好。你跟我们到底是不一样的啊！你是好日子过惯的，我是为了儿子上大学，给他挣学费、生活费。你叫我做什么事情，我都会做的，所以你理解的啊。对不住了。漫长而多事的一天以后，我以为我会思绪万千，感慨良多，以为我会头疼，会失眠，但是我没有想到，这却似乎是我有记忆以来睡得最快、最沉的一次。人家说的下班以后倒头就睡，我终于是体会到了。早啊，小李。早。事儿跟你说，经理来了，他说有事找你。啊，那边。哎，拜托了。拜托你了。那你早不跟我说啊？找你们经理去，辞退就辞退，凭什么说你吃不了苦受不了累就不要出来打工？还什么劝你回去跟前夫复合，要不然就再找个男人当饭票？什么话？我跟你说，他跟我说这个话的时候，我真没觉得他在讽刺我，听上去是真心的。喂，你不会真的想回去找陈俊生或者什么王俊生吧？你知道他现在正忙着干嘛呢？工作之余一定忙着去和律师见面，商量着怎么算计你呢。眼看离你们俩最后对簿公堂的日子也不远了，我要是你，我都坐不下来吃，还不赶紧再找一份工作，不管什么先做起来。还记得咱们俩的原则吗？不管怎么样，必须要证明你自己可以，而且一直在工作。还有一点啊，必须忍，一直要忍到咱们争取到平儿的抚养权才行。你为什么还坐在这儿？你帮我找吧，我自己怎么找得到？吃吧，吃饱再找。奢侈品牌最重要的是要维护跟客户之间的关系。我知道有80%的销售额其实是由老客户提供的，所以最关键的就是要做好一个售前售后的与品牌相匹配的一个服务。那你对我们的品牌和特点又有什么了解呢？这个我不敢说精通，但是我好像比一般人要了解一些的。这个牌子不媚俗，它是以良好的质地和良好的剪裁来历经时间的考验。我知道这个牌子跟其他牌子最大的不同点是，它有很多个系列，大概有7、8个，可以满足不同人的需求。比如说1楼的 S Max 系列，那个颜色很丰富，而且它的那个风格比较偏向休闲，所以很适合年轻人的。2楼呢是一些主线，还有它的运动系列。我知道你们店里的驼色羊绒大衣每年6、7月份一到店就要被抢光的，所以要提前1个月订货。我还知道你们有一些年度限量款的手包，每年只有400个，是有号码的。然后你们每年都会跟一些国内的新进的设计师有一些本土的合作。那你是行家啊？没有。垃圾。
姐，不好意思啊，让你帮我去接平儿。我今天去面试，实在走不开，我妈也没空，只好麻烦你了。哎，应该的，我以前不都是接送平儿的吗？现在特殊时期啊，你说今天去面试了？怎么样啊？我被正式录用了，明天开始上班，是正正式式的上班，不是试用期。哎呀，是吗？做什么的？卖鞋卖包。你不知道，今天我跟那个经理聊天的时候，把他都聊傻了。哎呀，太好了，太值得庆祝了！哎呀，这么长时间头一次看你这么开心。以前就知道买来吃买来穿，还以为离了婚天就塌下来了，没想到这些东西还能派上用场。平儿呢？我叫他走了。啊，那个先生在家。我还以为你，我真是没想到。真没想到我还活着。找工作去了？不然呢？在家等着为你哭死，然后活活饿死，还是每次等你来看平安的时候，再抱着你的大腿，求你施舍我一点怜悯。子君，陈俊生，过去1个月里，我见识了你所有的冷漠和无耻。当我在医院醒来，发现自己还活着的时候，我就知道从今往后，你是我这个世界上最大的敌人，是我要用尽全力去恨和去报复的那个人。除此以外，一点点的夫妻恩情和一点点的不舍都不再有了。对不起，我不接受。我曾经以为对一个人的感情和依赖，从有到无，会是一个渐渐消减的过程。但事实是，它会在某一个时刻，甚至某一个瞬间，突然的立减为零。就像你听到一个长长的回声突然被切断了，留下了巨大的空虚。我的这个转变，就发生在这一天。在我大概有几天没有见到陈俊生之后的这次见面，几乎在目光触及他的一瞬间，恩断义绝。从伤心爱人到冷漠路人，我能实在地感受到断裂在心里的发生。那边来了一个眼睛啊长在脑袋上的客人，这来来回回啊试了10几双鞋了，挑3拣4的，动作慢点吧还要投诉，半个多小时了。这种人最讨厌了，他们哪是来买鞋的，根本就是在买存在感。我跟你们说啊，一个人啊穿再好再有钱，只要对我们喝516的，那就100%是土大款暴发户，教养懂吗？不如他有几个钱就能买的，你说呢？是我同意。哎，虽然你来时间不长，但肯定要遇到这种讨厌的客人吧？我以前没做这行，不知道。现在做了这行，我也很讨厌这样的人。那你之前做什么的呀？我去看严娜娜。不是，你还没说完呢。干活去了。哎，你等等我。慢走啊，欢迎下次光临。神经病女人，我祝她出门夹脸就被车撞歪，回家就被老公无情抛弃。买了没有啊？买个屁呀！一边试一边说咱们的鞋子便宜没好货，是不是有毛病啊？给我吧。欢迎光临，有什么要帮您的吗？哎，这双37拿给我试一下。好。啊，我去仓库里看一下有没有37。哦，不用了，这双就37，我就试这双好了。你把那只拿过来吧。好的。哎，小姐，你过来帮我这个绑带弄一下啊！来了。
子君，哎，子君，啊，真的是你啊！你好，好巧。我刚才都没看出来。哎，你怎么会在这里卖鞋啊？哦，是你们家代理的品牌，还是你来体验生活啊？不是，我在这里上班的。你干嘛？发朋友圈。不要了。你等一下，我再拍一下店名。不要了，还是不要发了。给你免费做广告啊。不好吧。反正朋友都是要买鞋的，做别人生意，还不是给你做生意呢。还是不要麻烦同学们了。哎，完全不麻烦，我发都发了。哎，那你再帮我看看还有哪几双好看的，然后要那种穿得舒服的，平常我去参加宴会都可以穿的那种。好。哎，你都没说你怎么会在这儿卖鞋呢？你出什么事儿了？最近朋友圈也看你不怎么发声音了，我们都以为你和你老公移民了呢。我离婚了。离婚？你没跟我开玩笑吧？为什么要离婚啊？你老公不是很会赚的吗？有很多原因。哎，我们店里啊还有很多好看的鞋没摆出来，我去拿出来给你试啊。乐乐，帮我招呼一下这位客人。啊，好的。小姐，你还喜欢别的鞋吗？我可以帮您试试。怎么了？慌慌张张的。没事，我拿鞋。哎，小姐，之前认识啊？他是我大学同学。哎呦，没离婚之前，不愁吃不愁穿，就做人家太太。平常嘛，朋友圈就老发那种 shopping 啊，还有下午茶啊，还有她的老公，我们同学之间啊都不知道有多羡慕她。没想到今天要自己出来打工啊！真的？哇，他之前可从来没跟我们说过。是吧？来，您试试。哎，子君，刚才外面那个女人说的是真的，你以前真的是有钱人家的全职太太呀，那怎么离婚啦？什么？离婚了？谁的问题啊？你老公的问题吗？老公也太狠了吧！我当时只想把自己手里的鞋盒往这些人身上砸过去，但是，记住，你来工作是来赚钱的，不是来交朋友的。如果能交到朋友，那是惊喜；交不到朋友，那才是正常的。所以现在做到韬光养晦很重要，做好自己的业绩，任人评说。你自己的业绩做好了，自然会有人来成为你的合作伙伴。李秀啊，哎，子君，这是我们店里新到的手工的限量款哦，每一码只有1双哦。我跟你讲，这种鞋子呢，不是很尊贵的客人我们不会拿出来的，而且有的客人啊，即使想试，他也不一定会试啊，因为喜欢他也买不起的。他们又不像你了，买东西从来不在乎多这几千块钱的，也没有这么夸张了。我先试试好了。好，来。够厉害的，把你的袋子系起来。哎，那只白的也试一下吧，这个白的也很特别，对不对？冬天穿特别显气质，特别提气。你上面穿一个白的大衣，对吧？哎，蛮好看的。怎么样？好看吗？不错哎。要是都喜欢嘛，两双都拿走呀，算是你给我做最好的广告了呀。给你拍张照吧。哎，这干什么啊？发朋友圈呀！我要让人家知道你米秀到我店里来，要么不买，一买就全是意大利手工限量款呀。那，哎，这2双这多少钱啊？这双是7800，这双是9800，你不会觉得贵的呀，对吧？其实价钱真无所谓的只是我比较喜欢这一双。对，我也觉得这双比较合适你，跟你整体搭配都特别协调。来，那我帮你包起来了啊。这双不要了是吧？不要了。我跟你讲，有时候贵呢未必是好的，要合适自己的才行，对吧？那我帮你刷卡，等等啊。这刷卡了。反正你知道现在我在这里做了嘛，以后有什么新的货呀，我就及时告诉你，过来看啊，给你留留。好好。哎，
我跟你讲，我们还有好多好看的鞋子，你不是说要参加宴会用的吗？我给你再拿几双过来。哦，不用了，不用了，就这双好了。就这个啊？哎，好。好啦，有新货我就通知你啊。好的，好的，走好，谢谢，拜拜。哇，干嘛？太棒了，简直要给你一个大大的赞啊！你同学简直就是冤大头转世啊！这种一年只能卖出去1双超级烧钱的鞋子，你就这样给卖了，简直是我偶像啊！这种人很讨厌，很难搞，是不是？我以前也这么烦人，这么难搞，所以我太了解他们是怎么想的了。哎呀，子君姐，开什么玩笑啊？你怎么可能是这种人呢？来，坐着啊。他们中的很多人呢，也不是有钱到把人民币当橘子皮的程度啊，都是半瓶子墨水荒诞的厉害，知道吗？有100万，恨不得有10个亿的样子。碰到这种人呢，先把他捧上天，让他刷够了存在感。这时候啊，再推荐一样对他来说相对没那么贵的东西，他肯定就买单了呀。这要是很贵的东西，他也不舍得买的，还要反过来说你东西不好。听你这样一说的话，我觉得我应该先嫁人，做个2年全职太太，再回来卖鞋啊。这样的话，就跟客人能做到浑然一体了。拿人家的手短，吃人家的嘴软，不如自己花自己的。能够做成一件事情，证明自己还有价值，真是一件愉快的事情。就像重新年轻了10岁，觉得身心轻快，觉得想要接受更多的挑战，而这一切都是白鹤涵所赐。如果真的可以年轻10岁，如果我未婚、单身，还没有孩子，如果我不是唐晶的朋友，我一定会爱上贺涵。哎，找唐晶啊？去晨星找贺涵。平儿一个人在家呢？在我妈那儿。你一个人带孩子挺辛苦的，我爸妈说了，他们也乐意帮忙的。不用，我可以。你们俩碰上了？这是电梯碰上的。我回来加个班，不就是2个 PPT 吗？你不是说拿回家去做吗？家里边人太多了，也不方便，正好这儿效率高一点。他说他来找你。哦，唐晶之前留下的笔记，我留着也没什么用，我觉得子君能用上。唐晶的笔记。那你干什么用啊？要工作，要升职，要加薪啊！以前什么都不会，什么都不学，只能从头开始补课喽。你们是不是跟我开玩笑呢？君生，士别3日，当刮目相看。罗子君现在可是他所在门店连续3个月的销售冠军。那恭喜恭喜！要不是你当初把我推出门外，我还真不知道自己还能干这么多事儿呢。正好要给你笔记嘛，那你们聊。子君，跟以前比，你确实像换了另外一个人。那要谢谢你啊。正好我还没吃晚饭，要不楼下一边吃饭一边聊？走吧。今天见了陈俊生这一面，是不是觉得扬眉吐气了？什么？这有什么不好意思承认的吗？这个世界上绝大多数人那么努力，包括你我，不就是为了给那些曾经低估、羞辱过我们的人点颜色看看吗？好吧，我承认，我今天看见他惊讶的表情，
确实心情大好，觉得我这段时间受的所有的苦都没有白费。来，让我们以水代酒，庆祝一下你这万里长征第一步算是迈出去，而且走好了。我知道你今天为什么特地来找我一趟，为了唐晶的事情，对吗？你所说的我万里长征的第一步，如果没有唐晶，我根本迈不出去。所以现在你跟唐晶走到这一步，我认为我必须也要为她做点什么。这件事情你恐怕帮不上什么忙。事实上，我认为，这个世界上所有人只要管理好自己，那就世界太平了。你不是我，而且你还是个女人，你怎么能理解得了我的想法呢？所以这个问题我们免谈，我们聊点别的。我今天来找你，不为谈别的，就为谈这个。我必须把话说出来，不管你觉得我说的对不对。你这个人呢，是假装放得开，其实你根本就是拿不起。你对自己能掌控的东西和人，还有生活方式，你信心满满。你对于自己掌控能力之外的东西呢，你就采取一个鸵鸟的政策。行啊，罗子君，会教训人了。不光陈俊生，连我也要对你刮目相看。你呢，对于自己掌控得了的女人，你根本不屑于谈婚论嫁；你对于自己掌控不了的女人，你也不敢谈婚论嫁。我问你，你是打算打一辈子光棍了吗？我先问你啊，你结过婚，又离了，那么你现在还觉得婚姻是必要的吗？是。以后你还会选择结婚？哼，如果有合适的，我当然会。老金啊，我告诉你，你记住啊，一物降一物。你别看你现在风风光光的啊，哪天你不行了，你老了，你折腾不动了，老天爷会派一个女人来修理你。希望吧，希望有一天我也能像你一样，可以着急的不顾一切的去爱上一个什么人，然后牵着他的手，跟他过一辈子。但是说实话，我这个人呢不太会规划感情，我的强项还是在规划工作。这个呢，拿回去翻翻看看，要是有更好的工作，就去争取。我听说我们商场的企划部在招人，我想去看看有没有适合我做的工作，去试一下。需要我帮你问一下吗？不用，老金在问了。罗子君，你还没走啊？真不知道是该谢你还是怪你。你根本不知道这其中的事儿。我不想去企划部，我就留在这儿挺好的。为什么不去？怕老金脸上挂不住？不全是因为这个，那就是有这方面的原因。老金脸上挂不住，那只是1天2天的事情，但是你调去了企划部，这是你今后工作上的一个长远规划。你不能为了眼前的这点不好意思，把自己工作的机会给丢了。孰轻孰重，这你总是懂的吧？问题是，我刚都说了，不全是因为这个。问题是，商场他们的招聘要求我不符合呀，他们要的那些办公室啊、电脑的那些的，我就是偶尔会一点，也就是个皮毛。这个问题我也帮你问了，而且帮你记下来了。这是你未来需要掌握的制图制表上的技能，我还帮你问好了。如果自学的话，快的1个礼拜，慢的话2、3个礼拜也能学个7、7、8、8。这上面也有参考书目。罗子君，如果你真的想活出个样子，你想成为自觉成长的职场中人，我想你应该知道回去该怎么做。至少我现在不会。现在人家用我，是因为你，不是因为我。你管他是因为谁啊？你去了企划部1个月之后，人家说你做的不错，那就好了。如果好运的大门向你打开的时候，你该做什么？问谁帮你打开的大门？问为什么是你而不是其他人？什么都不要问，你现在唯一要做的，就是打开大门走进去，接受它，珍惜。
耽误你一会儿，我有话跟你说。今天的事情，我的确应该跟你说声抱歉。我也没想到那么巧，大家正好碰见。贺先生，你的女朋友是唐晶，她现在正准备离开，我倒希望你能更多的关心她一些，而不是子君。子君也是我的。是。我听说你是一个以自我为中心的人，你对其他朋友也是这么帮忙，这么积极，这么热心吗？对不起，请让一下。子君说了，他来这儿工作，学到了一些职场的经验和销售的技巧，都是你教的，因此他也获得了很大的进步。贺先生，如果说你在这个过程当中喜欢上了子君，我觉得对他来说是个好事，我也会祝福你。但这个事情应该让唐小姐知情。但如果你只是为了给她点好处，你这么一只脚踩着两只船，我希望你最好不要这么做。你想多了，我就是单纯希望她越来越好。说实话，老金，今天的事情对我而言的确是举手之劳。如果你老金需要我帮忙，我也会帮忙。而且我也不总是你们以为的自私自利、不近人情。再次为我今天的冒犯向你道歉。妈妈，你在干什么呢？我在做功课呢，你知道吗？从现在开始，妈妈每天晚上也要做功课，跟你一样的。咱们两个互相监督，好不好？好，那你别睡得太晚哟，你明天还要送我去爸爸那里呢。我知道，你快去睡吧。晚安。晚安。手续都办好了吗？什么时候去企划部上班？应该是下周一。哎，我听说老金因为这个事儿丢了不少面子啊。谁跟你说的？你上面那朋友是什么人啊？别装了啊！这事儿楼上楼下都知道了。你好，姐。啊，你好。这是需要您填好的给我的几张表格，里边需要您的个人资料的复印件，具体的清单我都写在这里边了。哎，如果您明后天方便的话，我过来取。我准备好了就给你送过来了。好的，好的，那我先走了。谢谢。哎，好，再见。再见啊。呦，你看罗子君，这什么待遇啊？简直就是皇亲国戚嘛！难怪老金吃醋了。我跟你说啊，这个男人的自尊心可是很脆弱的。以后要是跟老金在一起的话，这种事可得注意啊！听到没有？子君，哎，怎么了？下班咱们一起去吃个饭，没问题吧？啊，行啊，那你得等我把平儿送回家，换身衣服再出来。你看我一激动，都忘了去接平儿了。那个，咱们时间来得及啊。行。那就下班见。哎，进去了啊。哎，你干嘛？哎，你干嘛？我投了几十份简历，就这几家公司给我面试机会了。你也不看看这都是什么工作啊？这要换工作，只能往好里换吧。不管是工作环境更好，还是提成更高，或者离你家更近，这些都可以是理由。以前是因为你找了人，我才进去那家公司的。那你可以继续找我呀。我就是你的人脉资源。你平常对我礼貌一点，客气一点，逢年过节的时候给我问候一下。你有什么事情找我，我当然会帮你的。我要靠我自己的能力。维护住跟我良好的关系就是你的能力啊。
你通过我认识的人找到更好的工作，谁说这不是你的能力？能力不是说你做几份好的简历，或者说你卖出多少双鞋子，明白了吗？这什么呀？抱抱果啊？干嘛？维护跟你的良好关系啊。越来越聪明。那这个呢，是我给你的2个选择：一，恒隆广场，好处是离家近，工作环境好；坏处是工作性质跟你以前是一样的。第二呢，我们公司下游的市场调研公司，好处是过程当中你可以学到很多东西，因为公司会对你们进行统一培训，而且以后可以接触到上游的咨询公司。坏处嘛，就是会很辛苦，优胜劣汰，而且还要面对比你年轻的后来者。这个工作呀，其实就是像下棋一样，你不能走一步算一步，而是应该在走这一步之前就已经想好了下一步、下3步，甚至全盘的计划。你让我想一想。好，那你考虑一下吧，我先走了。谢谢你啊，为我的事情专门跑一趟。其实今天是陈俊生让我来找你的。你说什么？这个恒隆广场是他的主意，不是我的主意。他是听子群说你要换工作，所以说想帮你，但是又不敢直接告诉你，所以让我来做好人。那市场调研公司呢？这是我的意思。我是觉得你后面的工作不应该再跟以前一样，你可以站得更高一点，看得更远一点。当然，陈俊生他是希望你能够找一个不费劲的工作，稳定的把儿子养大。我跟他的出发点不一样。那我不用考虑了，反正跟陈俊生有关系、有瓜葛的我都不考虑。好不容易摆脱对他的依赖，我不想再被他影响。非要说有瓜葛呢，那就是如果说你接受市场调研公司的工作，理论上来讲你会撞上陈俊生，还有玲玲，因为陈星是你们的客户，所以说你还是好好想一想。我先走了。每个人都为了自己的未来和幸福奔忙，不管算不算盲目，是不是有效。妈妈子群如此，唐晶、贺涵如此。再亲近的人，愿意花时间来倾听，真心给你一点建议，已经是天大的面子。剩下的风里来雨里去，必然要自己走。既然如此，想再多，不如走出去。送俾大家馬蹄波，來自呢個唐宮恨師嘅。哎，喂，啊，对不起，香港人的工作节奏真的快到死了。我其实白天看到你的信息了，但是我只能到现在才有功夫回你的电话。你问我的问题，你应该知道我的答案的，或者你自己心里也已经有答案了吧？可是市场调研公司到底是干什么的，我一点都不知道呀。去做了就知道了呀。结婚、生孩子、离婚，哪一样是你知道才去做的？还不都是做了才知道，边做边学。所有的事情，工作、旅行、装修，最难的都是一开始。一旦跨出去第一步，其实整个过程当中最艰难的部分就已经过去了。至于会见到陈俊生，那有什么大不了的？他又不会吃了你。还有那个玲玲，我要是你啊，我正愁找不到机会报复他。现在机会来了，卧薪尝胆的也要给他点颜色看看。谁呀？这么晚还来找你？男的女的？ Vivian 小姐，
想辞职，找我讨价还价来了。哎，贺涵跟你联系过没有啊？没有，大家都忙，也就顾不上联系了。没有消息就是最好的消息吧。拜拜啦，我得挂电话了，应付白无常去了。小姐，请问你找谁？我等人，Tina。Tina，中文名字我不知道，他说让我在楼下等他，他马上就下来了。哦，那你先在那边坐会儿吧。谢谢。罗子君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我来跟他们老大签合同。你呢？你怎么在这儿？我来看看。你跟我说市场调研公司，我一点概念都没有，不像商场啊、门店什么还有个了解，所以我就过来看看什么样。能有这个意识，进步不小。小姐，你等的那位朋友到了吗？他等的那个朋友就是我。他说他等的是 Tina。哦，Tina 是我新来的助理。走吧，进去说。矿物质和微量元素，起到对皮肤平缓肌肤特别好，是吧？对，特别好。敏感的肌肤可以用吗？敏感肌肤当然可以啦，我们是天然无刺激，而且更容易吸收。可我想问一下，它的材质是什么呢？堂姐跟我说过这个地方，我第一次进来呢。哎，我们刚才是在隔壁是吗？这里的人真的不知道旁边有人在看他们，也不知道旁边有人在偷听他们吗？他们这么做，是为了让来的人能够放松，否则那么多人坐在这儿等待他们对产品的感受，真实性要打一点折扣。另外，我们对他们进行的访谈，说什么很重要，做什么，甚至看到一些外包装或者产品的表情也很重要。我们要把这些直观的记录下来。那还真的是跟电视剧里的审讯室是一样的。我帮你安排明后天开始面试。啊，面试？我就是来看看的。我不是导游来陪你游山玩水的。既然我带你来了，也给你介绍过了，就意味着你要开始在这里工作了。你今天晚上在家吧，我把你的简历做好了给你送过去。我的简历干嘛要你做好了送过来？你知道他们公司对你有什么要求吗？你知道人家要你怎么样的工作经历才能录用你？我就这么点工作经历，我自己还不知道啊。你不知道。走了。哟，我还以为你不来
了呢。我说了来就一定会来的，而且我说了晚上来，现在不是晚上吗？喂，董师傅，你到哪儿了？吴淞路。哦，好，你等一下啊，我让人告诉你具体的地址，把你家里的门牌号告诉我。喂，师傅，你在吴淞路上是吧？哎，我跟你讲，就是公安大楼，对，就那个砖红色的那个老公寓楼，到南楼的201。好。干什么？朋友送过来几条鱼，老卓又不在店里，只好送到你这儿。都晚上11点多了，让人送什么鱼啊？因为鱼刚刚下飞机。那你的简历。这哪是我的简历呀？我除了上面卖过衣服、卖过鞋，什么大堂经理、服务台领班、售后经理、美容销售，我哪干过这些？你就说你干过嘛，而且这都不是什么高深莫测的职务。我一会儿跟你模拟解释一下，你就明白了。而且人家不会问的，问了你也能说的跟真的一样。这是骗人的事情，我不敢的。我向你保证，这比你结婚生孩子容易10000倍。不行的，你看那上面推荐人写的是你，万一我被人家拆穿了，你也要被连累的呀。你就不要替我操心了好吗？除了杀人放火，其他的事情我还真不怕被连。鱼来了。哎，浩总，您的鱼到了。好，辛苦了。没事没事。好，谢谢。不用客气。你不说就几条鱼吗？这么多啊！要不要尝一下？现在吃可是比冰冻以后吃味道好太多。那我们要快一点了。15分钟，要不要叫平儿一起起来尝一下？哦，不要了，让他睡觉吧，他每天要起来上学的。好，那就我一边做鱼一边跟你讲一讲面试需要注意事项。好，给我一个平底锅。这么好吃的鱼一定要配一口酒。其实吃三文鱼呢是应该喝白葡萄酒的。我知道，我们家没白葡萄酒，下回你给我送一下吧。好吧，虽然我吃海鲜很少喝红酒，今天就陪你喝一口。凑合吧。来，快尝尝。我再跟你说啊，这个工作是有3个月试用期的，人家会给你机会，但是以后能不能留下来就要看你自己了，会非常辛苦的。这个我最不怕了，这个几个月我学到最多的就是吃苦耐劳的本事。像唐晶这样一毕业就到我这儿来，一飞冲天的有几个？但是像你这样的，30多岁的家庭主妇，从头开始进入职场的是第一个。所以于公于私，我都非常有兴趣知道你到底能走多远。总之呢，别让我失望，也别让等着看你笑话的人得意。好的，贺总，我会努力的。谢谢。怎么样？还好吃吧？非常好。你就没有什么要问我的吗？跟你说实话吧，我跟唐晶联系也很少，我想她肯定很忙。忙就好，忙就说明一切顺利。你除了唐晶，就没有别的女朋友吗？没有。我告诉你，好的女朋友呢，就像好的鱼一样，可遇不可求。与其花时间跟他们去鬼混，还不如多挣点钱，喝一点好的酒，吃一点好的鱼，再跑点好的步。改天一起啊。老公，麻烦请一张票吧，请稍等。
家也有一台微波炉坏了，也在送过来的路上，我在等他们。2个小时前修好。妈妈，你在干什么呀？妈妈在写作业。大人还要写作业呀？啊，那你写的是什么作业呀？就像你们老师布置你们去观察生活当中的事情，然后呢，再把观察到的事情写下来，写一篇作文，就是这个意思。哇，好难呀！那你别瞎编呀，不然会被老师发现的。当然了，我知道不能瞎编。那你先慢慢写作业，我也要进去写作业了。好的，去吧，乖。